记者张存归台东报道。振兴国产材产业联务局台东林区管理处工东高工合作电子式前造窑今天启用，将可大幅缩短国产木材前造时间，未来也将提供给工东高工学子木工设计使用，也会对外开放营运，提供在地木材加工业个人或团体申请利用。联务局长林华庆指出，因为禁伐，台湾约20年来国产木材产业链因而中断，去年起开始推动国有林内的人工林循环活化，希望让书伐木再利用。工东高工木利中心主任张家瑞说明，一般生材含水量超过30度，必须前造至12度才能利用，否则木材可能会前裂、翘曲或变形，而天然前造从生材到砌前材约需1-2年，改用电子式前造窑后可缩短为1-2个月。台东林管处长刘琼莲表示，透过提升东部地区木材加工微型产业链计划，除提供工东高工师生木工设计制作等训练使用，也会提供民间木地加木材加工业使用，促进东部木材加工产业发展。